你都说俺奶奶那个乱七八糟的，今天来给他收拾收拾，改造一下这个小院，给他支一个葡萄架。奶奶，你捡的还是人给的？我让黑，黑吧？这有什么黑的？拿劲！这不要了，那个塑料纸还要。哇，这什么都往上，什么都有。哎呀，你看这上面什么都往里放，让俺奶手链，有点谁手链？你反正那些地似的，反正些地会事。还带小铃铛。啊？做什么？这谁的边上？你看没人要。太那个了，来，你抬不动啊？是，不能行，不能行，有，放地上。没有说那里要设计，那里要设计干啥？还不懂，还不在那个。接下来没拿还真不还东还带着说。就这小拐子摸的，不有拌饭的吗？这得卖1号柜，那得卖1号柜都行。往哪放的？那是吗？那样，你怎么？这样放的，你怎么放？你这那样放还得搁个柜上，抬上一撅子，然后再弄那一撅子，你再装。哦。我这个。你那年是1号什么不够鸟吃的？看这个葡萄腐，这盒是没合上的呀？合了，怎么没合了？这去年也没给支个架子，就这样花的。对了，我也长得当着支的哈。长了结了可多了。养你那不够鸟进去的，加两饭的还饭都要鸟吃干净的。你一点没吃着？咋吃的？也算没吃着。先把这葡萄架给支上。今年能结葡萄吃，来结葡萄那个晚吃不上，那不要开，支不拉上的，还支不拉上，挺好看，还就脱。我还能穿上去吧？这每年比我付多值钱，现在看人烧柴都没人要，有点可惜，我看看呢。啊，卖钱了，给他来转，这拉不长，转那样，这个叫那样，然后能躺下，来转。转，往哪转？上哪转？上哪转？啊！你听人话，买个地底这还能转上来的。你转能转，上哪转？上哪转？要不还上哪转？我这转。那转。再转着，再转着，我再转着，再转着。我这个气了，有行了。那行了，那底下土又松了。啊。好。这个竹竿也够用。太长了，这绑也不行，这个太长了。你绑嘞，是吧？你绑上还。这头那么是尖，那不那么长的那你。奶奶长。等会再给绑。再绑一道不行吗？你往往那上站着绑不腰疼嘞。自己还不想干，还得想指给人怎么干，这不好那不好。谁请的？你没生气啊？他搁那说的，就这不行那不行，问你什么不干，你都给他指挥行。没生气，咋生气的？都说了一句。我这是这也搬了哈。你要来今年你堵上俺家来吃不好，我你多倒房子把成堵了。俺那这葡萄架简单吧？简单，做的简单吧？就这样的，能保持1个月这样的不动吗？不见得好，不见得，没有一点自信吗？你摆了不行吗？我不摆了，那给这人摆了吧？你家里，你看没有小孩，全是你3个大人搁家里，还天天摆了那个样。俺没有什么摆了，俺哪有什么摆了？干完活吃西瓜。
这个我切有点小。这个黄让你的还。你媳妇儿嘛么鸭子？写了。跟你衣服也是一样的。那黄也怪甜。上咱吃过一个是黄的嘞，忘了吗？可大了那个。